狂风暴雨杀得夜市摊商措手不及。摊商们急拉阳伞，就怕伞被狂风吹走，但风雨实在太强，一个人根本抓不住，帆布阳伞直接被吹飞，现场一片东倒西歪。锋面来袭，各地晚间突然狂风暴雨，台中大甲的夜市摊商出门摆摊，被惊人的风雨侵袭，狼狈到不行。沙鹿地区有处工地的鹰架也被风吹得摇摇欲坠，路过民众惊呼连连。就怕倾斜的鹰架倒塌压到人车，热心民众在现场帮忙阻止人车通过。南投市区则经传有鹰架倒塌，洗车场雨势惊人，车都白洗了，驾驶只能默默在现场淋雨，而例行产业道路也被土石掩埋，暂时无法通行。另外，彰化员林高铁站附近则有大树倒塌，机车卡在里头，地上血迹斑斑。对，他自述是为了闪车才撞到倒塌路树。女骑士说，当时她要去承运，可能是因为视线不良，加上为了闪车才会撞上倒塌的路树，意外受伤。